精在生活中很是常见，那风油精呢不仅有很好的提神作用，并且还能驱除虫蚊。除此之外，睡前将风油精涂抹在脚底，可能会收获3个好处。好处1，缓解腹痛。风油精的药用价值很高，具有驱寒止痛的功效。对于经常腹痛的人，可以将风油精涂抹在脚底，这样能有效的缓解腹痛问题。好处2，缓解脚气。那夏天呀，天气炎热，很多人呢都有脚气的问题，这时就可以将风油精涂抹在脚底，能帮助很好的改善脚气。好处3，促进睡眠。经常失眠的朋友，可以在睡前先用热水泡脚，然后呢在脚底涂抹一些风油精，这样能够帮助促进睡眠，提高睡眠质量，让失眠得到很好的缓解。除此之外，也可以呢经常用玫瑰花泡水喝。玫瑰花有疏肝解郁、平复心情的作用，对改善和预防失眠也有一定帮助。性来说，谁会嫌弃自己瘦呢？所以呢，很多人肥胖想要瘦身，但瘦身的最大阻碍呢就是吃。如果想要瘦下来，那么就要吃的合理，要记住2吃2不吃，或许体重会降下来。吃蔬菜水果。新鲜的蔬菜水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可以促进新陈代谢，预防便秘，不仅有利于瘦身，而且对皮肤也有一定好处哦。吃早餐，早餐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想要瘦身，那么早餐一定要吃，这样有利于身体新陈代谢，也能为一天带来能量。不吃油腻食物。油腻食物是瘦身的天敌，比如炸鸡、肥肉、火锅等，这些食物都是高脂肪、高热量的，不利于瘦身。不吃膨化食品。很多人呢想要瘦身不吃饭，饿的时候呢就吃一些膨化食物，比如薯片。那这类食物也含有很高的热量，所以呢想要瘦身尽量就不要吃了。话说想要长寿，先得长寿。你可能不知道，肠道才是我们最先衰老的地方，所以呢，我们要保证肠道干净畅通才行。那今天木子教大家食疗的方法，可以常吃2种食物，是肠道的清道夫哦。蜂蜜一直是很多女性的挚爱，有很好的美容效果。除此之外呢，蜂蜜含有人体所需的氨基酸、维生素，那经常吃能够促进身体循环，对肠道有保护作用。而且蜂蜜还含有各种帮人体消化和吸收的酶类，能促进肠胃蠕动，帮助肠道保持干净哦。黑木耳是我们平时经常吃到的。那黑木耳的营养呢也很高，其中含有的植物胶质有很强的吸附能力。如果你爱吃的话，也能够帮助清理肠道，让肠道更干净。身体的重要部位，如果心脏不好，那么经常就会有心慌心悸胸闷等等不适。所以呢，我们应该好好保养才行哦。那该怎么保养呢？其实呢，在我们身上有个养心区，那经常按摩这里就行。这个养心区就是我们手上的大鱼际。当我们伸开手掌时，大拇指根部这里有明显凸起的地方，那这里就是了。找到之后，将2手的大鱼际相对，然后上下交替的对搓，大约搓个5到10分钟，要感觉手掌发热。那经常搓大鱼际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增强体质。而且大鱼际是心脏的反射区，所以每天按摩有很好的养心护心的作用哦。心脏对我们来说很重要，有很好的解毒和排毒的功效。但是日常生活中，我们不好的生活和饮食习惯都在让它受伤。尤其肝病偏爱这3种人，大家别忽视。第一种，爱生气的人，如果你经常生气、脾气暴躁，那么对肝脏的伤害是非常大的，时间长了很容易引起各种肝脏疾病。第二种，长期熬夜的人，晚上11点以后是肝脏排毒的时候，如果长期熬夜会影响到肝脏的排毒，对肝脏健康不利，所以大家要注意。第3种，饮食不规律的人，由于现在的人压力都比较大，很多人会忽略了饮食，经常饮食没有规律，如果长期这样，也会给肝脏带来损伤，引起肝脏疾病。那俗话说，肝不好人先老，所以日常养肝是很重要的。那该怎么养肝呢？下面推荐大家一个甩手动作，动作很简单，自然站立，双脚分开一定距离，左腿弯曲，右腿保持伸直，脚尖都朝前，要感觉大腿内侧有拉伸感和酸痛感，然后2手放在身体两侧，5指张开，这样前后甩动手臂，幅度尽量的大一些，这样甩手3到5分钟。
那这个动作可以帮助疏通肝经，起到疏肝理气、养肝排毒的效果。寄生虫最多的3种食物，很多人一直当美食，医生几乎不吃。第一种，鳝鱼。鳝鱼又叫黄鳝，经常生活在稻田、小河、小溪等淤泥下面。因为鳝鱼的生活环境很容易被线虫感染，所以吃鳝鱼的时候，如果烹饪不当，寄生虫也很难死亡，所以大家尽量不要吃。第二种，荸荠。荸荠又被称为马蹄，外表是紫黑色的，吃起来清脆爽口。但是荸荠生长在水田、泥土当中，外皮以及内部很可能会被寄生虫或者是细菌感染，所以大家呢尽量不要生吃。如果想吃，最好将它煮熟之后再吃。第三种，田螺。田螺是餐桌上常见的食物了，田螺中很可能存有寄生虫，即使是经过高温烹饪，其中的寄生虫也很难被杀干净，所以建议大家最好少吃。为了自己身体的健康，上面这些食物大家尽量就不要吃了，不要因为嘴馋给健康带来隐患。欢迎收看侃侃养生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今天我们要聊的养生话题是45到55岁是黄金养寿期，保护好这3个地方，或许比别人更长寿。第一，保护好体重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很多人到了中年以后，身体开始发福，体重也不在自己的控制范围内。若是身体过于肥胖，会对寿命造成一定影响，因为身体肥胖会降低身体的免疫力，导致很多疾病出现。所以45岁以后，若体重还在正常范围内，长寿也会与你有缘。第二，保护好大脑。人到中年以后，大脑也会逐渐的衰老，这样也很容易使人出现心脑血管疾病。所以大家45岁以后要多注意饮食，多用大脑，这样可以预防大脑衰老，有利于长寿。第三，保护好双腿。腿脚是我们的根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腿脚也会开始衰老，尤其是45到55岁的人，如果腿脚变得不灵活、软弱无力，那么对身体健康是有一定影响的，不利于长寿。所以45岁以后，若能保护好双腿，腿脚灵活，健步如飞，那么身体也会很健康，或许比别人更长寿。那45到55岁是养命期，大家若能保护好上面这3个地方，长寿也许会中意。最后是比较关键的一个时期，那这个时候呢，也是寿命的决定期，应该多注意保养身体。那长寿还是短命，可以看一下2个地方，若这2个地方还比较红润，可能会与长寿有缘。第一个地方，手脚心红润。如果身体健康，那么手心和脚心应该是粉红色、有光泽的，这也说明体内血液循环比较好，气血充足。但如果手脚心发白，而且手脚冰凉的话，就可能是气血不足、血液循环差的表现。若不注意调养，对身体健康不利。但如果50岁后你手脚心还很红润、很温暖，这样有利于长寿。第二个地方，面色红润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的面色都应该是红润有光泽的，这说明气血充足，也是肝脏健康的表现。但如果脸色蜡黄、没有精神，那么就可能是气血不足引起的。如果面色发黄，就要小心是肝脏出现了问题，不利于人长寿。所以50岁后，如果面色还非常红润的话，说明身体还算健康。那上面的这2个特征，如果你都有的话，那就恭喜了。不过想要长寿，平时还应该注意饮食和心态调节，也可以呢多进行运动，这样对身体健康有帮助。过了60岁，基本就进入了老年阶段了，这时身体机能逐渐衰退，所以60岁以后呢，也是危险年龄期。如果想要身体健康，生活中要改掉2个习惯，改掉熬夜的坏习惯。当我们年轻的时候，如果熬夜休息一下，也许还能够缓过来。但如果60岁以后长期熬夜，睡眠不足，会导致身体抵抗力和免疫力下降，这时很多疾病也会找上门，而且对心血管健康也不利。改掉久坐不动的习惯。很多年过60的老年人平时不爱运动，就喜欢待在家里看电视、下棋等。如果经常这样久坐不动，会给身体健康带来很大影响，对血管健康不利，也会影响寿命。除了要改掉上面这2个坏习惯外，平时呢还要坚持做好2件事。第一个，坚持喝水。
如果每天能够坚持多喝水，这样可以帮助稀释血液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对血管健康也很有帮助。尤其呢是早上起床喝一杯水，可以预防血管堵塞，对身体健康有利。第二个，每天坚持运动。60岁以后应该每天坚持运动半小时，因为运动可以帮助促进血液循环和提高新陈代谢，对身体排毒有很大帮助，同时还能够提高身体的免疫力，能够预防疾病的发生，对延长寿命有很大帮助。所以60岁以后的老年朋友，若能够坚持做好上面这4件事，身体也会更健康，让你少生病，更长寿哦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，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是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